今天我吃一个不一样的螺啊，它叫蓉螺，它里边是这样式的，跟咱平时吃的海螺是不一样的啊。然后明哥用秘制个小料，加点辣根啊，把这一管辣根准备的全怼里头。哎呦我去，这辣根这么绿啊！我的天，挤这一管辣根，我想尝试一下吃后感，看是什么样一个感觉。噗啊，浓一点啊！看看这个螺啊，里边到底有啥不一样？这个螺我也头一次吃过，蓉螺头一次看过，别说头一次吃了。哇塞，这都是水呢！它这口也太硬了，快在舌里了。这什么螺啊？怎么吃啊？完了，这是要翻车啊！我换一个。我呀，我这那个活人吃不着一个螺吗？哎，我的妈呀，这个螺太不易了！是啊，它这个螺前面是一个小吸盘，硬的，跟石头似的啊。什么也不摘了，我尝试这个辣根的感觉啊！我的妈，辣根太浓了。这个螺的口感呢，比正常咱们吃的螺要硬。哎，这比较顺利啊。大吸盘哈，看这大吸盘，老硬了。哇塞，这辣根比较浓啊。这个螺我来介绍一下，这是响螺，它是小响螺，还有比它大的。这个我也是头一次吃，之前从来没吃过。这隔路的螺啊，怎么肉都不好往外毁呢？响螺啊，不去内脏的吃法，这辣根我有点接受不了了，太辣了。哇，还是响螺口感好。说实话啊，这个蓉螺没有响螺的口感好，响螺好吃，它的肉比较嫩。不会吃螺老铁啊，跟明哥学着点，一顿旋转，看，一顿旋转，看，哇塞，这小料够劲儿。哇，给明哥来个红心呐，这个谢谢。哇，太辣了，谢谢大伙。